转一下，看一下垃圾桶去满了，赶紧把它倒一下，好吧。站在方舱里为同事鼓劲的这位环卫工人，名叫张丹汉，是这支清洁队的领队，自江南方舱接受患者，他们就承担起了里面的全部清洁工作，清理垃圾桶，消杀厕所，清洁地面，每天里里外外要做的工作无非，有着1000张病床的江南方舱，光是需要清理的大垃圾桶。清洁不仅体力消耗大，因为需要接触患者的生活和医疗垃圾，风险也大。尽管穿上全套防护服，但是一开始大家心里还是不少担心。江岸方舱也正式启用。然而2月15号，高强度清洁工作中的张丹汉却遇到了意外。这具有4场，那就是头发和口罩被贴到这部分的工具情绪的状况，就是说跑出去的时候不把口罩稍微的提起来，而且里面有不适应的工具，因为在舱内有直接暴露，张丹汉被转进隔离的却一直牵挂着方舱里的工作，一方面为前方就协调方舱里的工作安排，另一方面他向领导发微信，主动请缨密再回前方。相遇时，他们也总是相互鼓劲。到了晚饭时间，已经下班的张丹汉并没有随同事返回酒店，而是继续给晚